拼人字拼最怕什么？最怕家里格局不方正，尤其是你家的墙壁不是90度角，这些都非常考验师傅的功力。还有，你知道做人字拼要铺什么样的木地板吗？超耐磨不行吗？够厚够稳吧？要选 SPC， 因为其实超耐磨木地板如果拼起来，它的缝隙呢其实会比较大，你走起路来可能会有异音感。所以如果客人要做人字拼的话，我们会建议他做 SPC 地板。地板要铺得漂亮，没有师傅几年的硬功夫，真的做不了。我们的师傅资历超过5年以上，遇过各式各样的暗场，有足够的经验。与其事后后悔，不如一开始你就选择专业。我们不只在铺木地板，更是帮你解决难题，楼梯、高低差、泡水、瓷砖棚控，真的太多太多了。你也想拥有漂亮的木地板吗？赶紧私讯询问，底下留言告诉你木地板要怎么挑。